对，我承认我搞不定赵静宇。我们一起太久了，在香港牵绊太多，不是说断就能断的。连那条狗都不知道要给谁养了吧？ 但是有一点，我绝对没有骗你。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我已经说服赵静宇，你们两个一南一北，互不干涉。我第一次听说。你不要这个语气好吗？他都能接受，你有什么不愿意啊？我不愿意。 我觉得脏。跟着我不好吗？你看看你穿的、用的、进出的场所，实际一点，是你做一辈子销售都实现不了的。我不是让你做小三，我是个不婚主义者，那就是开放伴侣的态度。 我可能只配穿这身衣服，跟你比，我是什么都没有，所以我的真心才珍贵。我不相信很爱一个人会愿意跟别人分享。梁振先，听听你用的词，你给我，你带我，我是你养的狗吗？那我宁可当一只流浪猫。 风餐露宿，低头见尸，也没办法摇尾乞怜的等人圈养。这种得不到尊重和平等的感情，碰都不想碰。这个包是我自己买的。